这个其实好险打马赛克，对，他是学剑的，那是很残忍的而且他砍头的时候是特别拍下来，然后放在他们所谓的写真帖上面。Oh my god！ 你可以看出左边的那个新兵呢，他的手这样，我知道，跟我的反应是一样。这是他们自己随心记者拍下来，放在他们官方出版的纪念所谓的纪念写真帖，那作为一种炫耀他们的战果的一种，一种宣示，所以这个是官方刊物上面，所呈现的。日本人其实对于贩卖这种照片呢、他已经不在乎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已经跟过去切断了。哦、oh, okay. ，对，他觉得那个是以前的事情，不但是以前的事情，他没有负罪感了、啊。对、他已经结清了，对他们已经是一个新生的日本，没有负罪感。对、okay. 反而在台湾有一些人把自己跟日据时代连在一起，他们看了以后就，很不舒服，然后又说、啊，国民党这样，国民党中国人怎样这样，这是无聊的。这张也是我在日本买到了，这是第二师团乃木希典的军队，他上了访寮之后，从屏东往高雄打，那他其实比那个，他其实比禁卫之乱还要早进入，进入台北台南府城，就台湾府城，对，那这个是他们在村庄的时候，就对着台湾农民，你可以看后面的托卡楚嘛，对台湾农民拿着刺刺的很长的那个刺刀对着他，那是一种示威的一种表现，对，所以乙未战争是一个很残忍的战争。下一张这个，啊，那这个是比较残忍的。那么在我们打马赛克，来老师介绍一下。1895年，日本占领台湾以后，他大概有7到10年的时间是肃清 汉人为主的游击队，对，那这个所谓肃清呢，就是因为当时大的战争已经结束了，不可能跟日本的正规军比，所以汉人的反抗的军队就形成一个抗日军，形成一种游击的状态，他们就到了山区小股的兵力，然后对日军形成一种骚扰。Okay. 那日军的话就用很残忍的手段，我们看到他也没有审判，一抓到如果活当场就斩杀，头就砍下来。这个是我在日本买的一个日本的军人的私人相册。日本军人，你跟日本军人相册？对，那因为在这古籍市场上有。那有点我要说明的，日本人其实对于贩卖这种照片呢、他已经不在乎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已经跟过去切断了。哦、oh, okay. ，对，他觉得那个是以前的事情，不但是以前的事情，他没有负罪感了、啊。对、他已经结清了，对他们已经是一个新生的日本，没有负罪感。对、okay. 反而在台湾有一些人把自己跟日据时代连在一起，他们看了以后就，很不舒服，然后又说、啊，国民党这样，国民党中国人怎样这样，这是无聊的，因为没有人会在我最近经常去韩国，没有一个韩国人会把日据时代韩国殖民统治美化，殖民统治不是美化，去跟北韩比。去跟朴正熙、然后朴正熙的时代去，没有人会做这种比较，这没有可比性的。一个是异族，一个是本国人之间的，对， okay. 除非你天生就是很怎么讲，很喜欢被殖民统治，那是另当别论。对，但我们看到这个下一张也是下一张了，哦，天哪，对，下一张也是。对，也是可以看他手上就提的头。这也是他1895年，叫乙未战争的那个之后的，之后还要大概继持续的镇压吗？对对，就是从那个1895年之后的乙未战争，隔一年嘛，那日本大概10年之的时间都还在一直镇压台湾的这些反抗的行动。那当然，后藤新平今天台独，今天民进党非常的崇拜他，他就当时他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镇压的，他是民政长官，对对，然后他笑台湾人贪怕死爱钱要面子，对对对，那很显然民进党好像也非常能够享受对方的这种赞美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先民呢非常英勇的对抗的这个殖民统治，对抗的日本的这种残酷的镇压，那我们有很多照片来反映这些事实，这些事实。对，这个哇，这个好。好，那这个是泰鲁格事件。那么在等一下，第四，不好意思，我跳一下、哦。好，来，这个乙未战争初期的镇压四哦，泰鲁格事件没错。泰鲁格事件，泰鲁格事件大概在日本的总督佐久间佐马泰，他在汉民已经大概镇压下去以后，他就实施一个所谓的5年里番计划，对，就用5年的时间要把原住民的这种反抗全部压下去。对，那为什么轮到原住民？因为原住民基本上他比较强悍，而且一开始日本军队是专门先针对汉人，他跟原住民住在山区原住民采取一种协作的一种状态，是，所以双方比较相安无事，可是，在汉民族
的镇压下去以后呢，他就开始把矛头对准的原住民，原住民，嗯，所以这个大概在统治的十五年以后，他就开始进行。那最强悍的就是泰鲁格族在花莲这一带的，嗯，所以他花的要理番的时候，所谓的理番的时候，他必须解决一些实际的问题，包括测量，对，包括训练日本的通译，嗯，对，过去他们是透过汉人来跟原住民进行翻译，会懂得原住民话跟日本话的汉人，嗯，那他们现在训练自己的通译，嗯，所以在到了泰鲁格事件1914年的时候，大正三年的时候，他们大概完成了所有的，包括爱永线设电网，把慢慢的包围，从北中西四个北西南四三个方向，嗯，围拢靠近花莲这一带的泰鲁格族。嗯，那在那个大概10000多人的这个参战是很惨烈的，嗯，所以这个是其中一个画面，你可以看出这个画面很明显嘛，这个是摄影日本的拍摄是随军记者，嗯，他要的那个他是个摆拍，嗯，炫耀他所谓的胜利，武勇了，炫耀他的武勇，对，炫耀他的胜利，嗯，对，因为你看他的，他要求这个他指挥吧，应该说，对，那些士兵拿着尖刀对准了原住民，嗯，然后叫他们看着镜头，嗯，对，所有人看这边，看这边 ，OK， 拍下来，嗯，那这个是很强烈的摆拍的。好，来，这个是他们的这个，不是这个是，这个是余清芳事件，这个应该是另外一个，哦，我们再看下一个，下一个，好来，对，这个是余清芳事件，余清芳事件，泰国事件就这样就没有了吗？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，哦，对，好像没有对准。没有对准，对，下面这个才对。好，来，对，好，这是泰鲁格，啊，这是泰鲁格事件。那他们结束的时候，怎么样？就是所谓的平定之后，在台北车站后面凯旋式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凯旋式。嗯，那通常对于国内的一种镇压行动，不会有所谓的凯旋。凯旋是对海外的这种这个征战，对，胜利以后有所谓的凯旋。对内部的话是属于内部矛盾，通常打完战以后就开始安抚，嗯哼，不会有故意耀武扬威那种情况。对，所以他实际上他把原住民也是视为化外的。对，而且你可以看得出，啊，他把那些学生啊、日本的这个侨民啊，全部召集出来，然后他视为他征服了一个敌国了，外国，类似这样的概念。对， 对，所以才有凯旋嘛。哦，你看这个是这个泰鲁格事件里面的三光政策， okay， 就是基本上，哦，三光是烧光、抢光、杀光，对， okay， 所以他把这个他的一个基本的打法，就是用重炮还有重机枪，嗯，扫射完，那个用那种重机枪来扫射这种用冷兵器的这种部落，有一些土枪的，那几乎是屠杀。当时原住民还是用最原始的武器，对，他有一些土枪，有一些土枪，但主要还是冷兵器，嗯，那打的时候当然就血肉模糊啊，嗯，五分钟内就血肉模糊，整个村庄就被打烂了，嗯，那剩余的呢俘虏，然后移到其他的地方，然后就把他们家园放把火烧掉，放把火烧掉有两个意义，就是第一个惩罚，嗯，对，就是表示就是我对你的严惩。第二个呢，不让他们回不去了，嗯，所以他只能听任日军总督府的重新的一个安置的计划，嗯，对，简单讲是这样，嗯，来看一下 ，OK， 好，哦，这个，啊，这个是左九间，对，这中间这个是谁？就左九间左马太，左九间左马太，对，是台湾的，okay，台湾总督啊，当时的总台湾总督，对，台湾总督就是他来，指挥实施所谓的理番计划，嗯，对，那下面那些汉民嘛，你看还穿着一个青装，他是。这个台他叫的是汉人，对，然后后面的这些都是日本人嘛，那就可以显示出这个地位的高低嘛。然后他们是去攻打的是原住民嘛，是番人嘛，是。在雾社事件也是一样啊，军夫基本上都是汉人啊，嗯，挑军夫挑担的嘛，帮他做奴仆的啦，那些是 OK 好，哎呦，一直到天，哦 OK， 我们就看出这个是，对，这个好险打马赛克，对，他是血溅的，那是很残忍的。哦，而且他砍头的时候是特别拍下来，然后放在他们所谓的写真帖上面。Oh my god！ 你可以看出左边的那个新兵呢，他的手这样，我知道，跟我的反应是一样，真的真的，这一位，这是很经典的一个画面。嗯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这个不是说他们私人的相簿哦，嗯，这是他们自己随军记者拍下来，嗯，放在他们官方出版的纪念所谓的纪念写真帖，嗯，那作为一种炫耀他们的战果的一种宣示，嗯，所以这个是官方刊物上面，嗯，所呈现的，嗯，
而不是官方刊物，对，作为炫耀之用。对对对对， okay. 而且你可以看得出，这个在山区打完仗以后就直接当场就斩首，他没有所谓的审判啊，逮捕，对，逮捕、审判什么的，什么人权那个都是直接就地干掉。对，其实我们有很多的资料，在前期的时候。镇压汉民族也是一样嘛，就就地就把他砍杀了。对汉人也是这样，就是一样。好，好，来，这个是也是泰国事件，这个泰国的事件，对，你可以看出他是设立爱永县嘛，爱永县就是把就是汉人跟原住民的生活领域的交界的地方，他们用这个电线把它围起来，然后不断的缩小，对，那限制好像把野生动物限制在某个地区一样，把他们当那个野生动物一样框起来。他用电网把它用电网让他们出不去，一步一步的在军事上逼近嘛。然后也借此限缩他们的活动范围。那当然扩大这日本人自己的资源落取的地嘛，地盘。其实不是资源落取，是军事行动的准备。OK， 因为展开总攻为总攻怎么讲？总攻击的时候，他不要他们四处逃窜。OK， 对，他就限制他的线索，对，自己好像围捕猎物那种情况。那这就是对，那他们用这种枪炮在打，对，用重机枪。那这个根本一般的没得比，早期不但没得比，那根本就是。那是一种杀戮，赤裸裸的杀戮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感谢收看我们二台用心制播的节目。如果喜欢的话，也请给我们点鼓励，帮我们按下订阅加分享吧，并可以在每周一至周五同一个时间继续收看我们的节目哦。现在我想要来分享一个我很爱用的产品，就是中天保养品牌 KS 推出的新品 KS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。它的成分非常的厉害，有媲美蓝光神盾的炸藻植萃，能防御环境里3C 商品及各种光源对肌肤造成的伤害，还添加黄金海藻成分，帮助肌肤维持年轻。这支 KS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，无论是我的日常外出或是海边，都是必备的啦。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，选择这支 KS Royal Care 皇家呵护系列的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，防晒隔离一次解决，抗光冻龄一瓶就搞定，你的保养日常就叫 KS 吧。一定会有朋友会问，这支擦起来会不会黏黏的？放心，这支 KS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擦起来非常的清爽，不含香料，儿童、孕妇、全家人都可以使用，呵护您也呵护全家人。快点购下单，记得输入推荐码852，会有更多折扣哦。